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节目。我们是专门给老乡打造家具的，靠祖传手艺养家糊口。下面给大家分享凳子的制作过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家具，可以点赞关注。我们可以专业的给你定做各种家具，在我们这里可以让你花更少的钱，得到自己最喜欢的家具。目前市面上做定制的厂家也比较多，很多人都不知道怎么选择。选择大品牌害怕价格太贵，选择小品牌害怕不靠谱，售后没保障。你们是不是这样想的？难道就没有靠谱和是价格适中的吗？小作坊定制家具真的不行吗？你们完全错了。我们虽然是靠手艺养家糊口，但是绝对不会以为便宜，让你们得到一些劣质的家具。我们虽然是小作坊，但是不管什么木材都可以给你选择。如果你有材料的话，你可以提供材料，我们来给你加工，只收取你的加工费，给你送货上门。方圆100公里还给你最好的售后服务，超过距离给你专一的1对1远程教学售后服务。如果你对我们感兴趣，就请点赞关注，说不定哪天你没用得上点赞关注我，保证你永远不会迷路。我们这里的师傅每个都有自己的绝技，他们能够将一块普通的木头变成一件精美的艺术品，他们能够将木头变成各种形状和大小的物品，他们能够制作出各种实用和美观的木制品，他们能够将古老的木制品制作技术传承下去，他们能够将木头变成各种形状和大小的艺术品。木工师傅的手艺是一种非常细的工作，他们需要耐心和技巧，才能制作出高质量的木制品。木工师傅的手艺是一种非常有挑战性的工作，他们需要不断的学习和提高自己的技能，这样才不会被社会淘汰。都是靠手艺养家糊口，所以不学习不行。俗话说得好，点赞是情分，不点赞是本分。既然您都已经看到了这里，不如给这位手艺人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。你们的支持与鼓励，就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就大功告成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漂亮？那么满分10分，大家会打多少分呢？欢迎打在评论区，有什么意见可以在评论区讨论。但是千万不要吵架，请和平聊天，每天分享创意有趣制作。谢谢。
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